恩典365365天，我们天天一起活在神的爱和神的恩典里面。玛利亚用香膏抹主，她给我们一个很好的榜样，就是怎么服侍神，怎么样服侍神。昨天和你分享在爱里面的服侍，因为爱你就会很敏锐，因为你爱一个人，你就会我知道他想要什么，我都替他想，哎，下礼拜是他过生日，我现在要怎么样帮他预备，哎，他这件衣服已经旧了，我要不要去帮他买一个新。因为爱你就会注意细节，因为爱你就会敏锐到别人的需要，你就会预先去预备。我相信在谈恋爱当中的人很能够体会，我更相信的是做了爸爸妈妈，你真的就会长大。我真的觉得上帝让我们结婚是会长大，有了孩子之后你真的会体会那什么叫做爱。就是有的时候连伺候先生照顾太太都没有那么认真，但是孩子的需要，哇，早就听着，他才刚刚出生，他大学要出国念书的钱你都已经开始帮他存了。因为什么？因为爱。而在玛利亚的身上，除了爱的服侍，你看他所展现出来的那个态度，那个服侍的态度，他把香膏打破了，把那个最贵重的香膏去抹哪里？抹耶稣的脚。在约翰福音里面讲到说抹耶稣的脚，你知道在当时的时代里面，因为他们在巴勒斯坦那一带里面风沙很大，就是有点类似像沙漠型的气候，风沙很大，所以其实那些人当时的人穿的鞋就是有点像我们现在穿的凉鞋，所以走在路上很多风沙都会把脚弄得很脏，所以呢才会有那个家门口都有石缸，然后就有奴隶仆人就要去帮客人洗脚，用水洗脚，水嘛只要干净好洗洗，因为是洗脚又不是。但是玛利亚不是用水去洗脚，是用她最宝贵的香膏去抹耶稣的脚。脚在当时的人恐怕是最脏的，因为天天在路上走来走去，很容易都玷污了。但是玛利亚用什么来擦呢？用头发。圣经里面讲到，对当时的那个时代，女孩子的长头发是她们的荣耀，是她的荣耀，是她最宝贵的。每天那个香膏应该把头发滋润，结果她把应该滋润头发的去擦那个别人水，把那个洗脚水拿来洗一洗的，去涂耶稣的脚，然后用他最尊贵的头发去擦，去把那个油，因为油太油了嘛，怎么办？要把它给擦干。我求主施恩，我相信耶稣看到玛利亚的那个侍奉的态度，那个的谦卑，不是高高在上，哎，脚翘上来，我帮你弄，不是。是他趴在地上去擦耶稣的脚，是用最尊贵的头发去擦人看起来最脏的那一面。我求主神恩待我们，每一个侍奉我们都来学，我们哪里是那个高高在上的时候，主啊，主耶稣，我愿意侍奉你啊，我愿意服侍你啊，但是我觉得要照我的方法。主耶稣，我愿意服侍你啊，但是我先讲，我这个人在服侍你是不能受气的，如果我受气我就不做了，如果不照我的方法我就不做了。这不是一个侍奉的态度，一个侍奉的态度是像玛利亚一样趴在地上，把自己最尊荣的一部分放得最低，降卑自己。这是耶稣给我们的榜样，降卑自己。